再来我们从强风特报要提醒大家的。 目前橙色灯号的部分包含了桃园、屏东、澎湖跟连江。好，橙色灯号就是呢，平均阵风会来到大概9级左右，瞬间强阵风会来到11级左右。那么黄色灯号的部分包含了基隆、台北、新竹，还有呢新北、苗栗、台中、南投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、台南、高雄，还有台东、花莲、宜兰跟金门县。好，这几个县市，尤其是在他们的沿海地区，阵风也都开始变得比较强了。所以黄色灯号的部分就代表平均阵风会来到6级，但是瞬间的强阵风会来到11级左右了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今天外出的话都要特别的留意强阵风的这个部分。